今天教大家打开飞机。我平常不太能遇到这种开飞机，想到低分段很多虫族被开飞机困扰，就做了这期视频。前面不关键，主要是讲打开飞机的思路。虫号准备就绪，出现了一位新的挑战者。这里看见 vs 看见路口堵死了，基本上十有八九就是2航母或者5星连珠之类的东西了。你有了一只新的虫后，给我秀一下你用虫后的技术吧。进化完成。你的战士们已接敌。这里狗看见他 vs 不出兵，猜测是直接跳舰队航标的兵。如果他出了先知，你需要3分半下防空。虫号准备就绪，出现了一位新的挑战者。看见第2个 vs 就直接2本孵化就行了。能量，你是不是设成了自动施法？能量不足。
我方部队遭到攻击。最近打游戏总是很卡，所以我换了新设备。有宝子问我旧设备去哪了，我扔掉了。你正在与敌人交火，该练练 APM 了。崇厚的技术吧。你的部队正在承受伤害，成吨的伤害。你的战士们已接敌。这里我2本比较慢，所以下防空脱衣脱孵化。他们正在你的基地里屠杀你的供奉。你的基地遭到攻击，镇定。防好之后，直接4矿农民按满我这里4矿下晚了，我应该换一个地方开4矿的。你的部队正在遭受攻击。看见爆虚空就多变火蟑螂，多出孵化。记得变一个眼虫，看一眼对面有没有转地面的打算，不管转不转都不关键，爆蟑螂一拳就能打死。我方部队遭到攻击。你不能那么做。你的部队正在承受伤害，成吨的伤害。你的益虫4矿越快越好，因为它开飞机，你孵化出来之后，它是没出门打你的能力的4矿，按满打4矿一波就行了。那处矿脉已被采光，但愿你有分基地。变异完成。进化完成。好经典的打法。高手变异。
一处矿脉已经枯竭，看来我们要打后期了。你的战士们已接敌。开充能火蟑螂就砸它，这种爆虚空就多出火蟑螂，虚空不和航母一样能边打边走位。如果是爆航母，就少变火蟑螂，多出孵化就行了。一处矿脉已经枯竭，看来我们要打后期了。这把流程不是很极限，但是神族这种开飞机打法不需要很极限，200人口走过去就赢了。有什么问题可以在评论区提问，需要教学可以加群找群主。